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哈。事实上，在这个 Photoshop 里面，像洗照片，应该大家现在比较少用到吧？老师现在还有在洗照片吗？都没有。不过呢，我们家附近有一家照相馆，我觉得它的门外面有一句话很好，因为现在数位时代，大家都不洗照片，对不对？结果你知道吗？你的回忆也是这样，如果万一一点坏掉，是整段不见，对不对？你现在如果硬碟坏掉，或者是东西坏，就是那个档案遗失的，很抱歉，你的回忆是整个全部都移除，完全没有。以前如果你有洗出来，是怎样？只有片段不见，现在是整段不见，差很多。所以我们还是比较建议各位，其实有机会你还是比较重要的，你还是可以把它洗出来，真的不一样哈，可以稍微保留一下，以防万一啦哈。好，那我们来看大家比较有机会用到是这个大头照。那大头照的部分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咯，该怎么做哈。你看这个 MIT 的好处就在这边哈，你看它上面这里有很多跟我们一般生活比较相关，像刚刚洗照片，这里还有一个大头照，有没有？都在上面的哈。所以我们可以从这边把它点一下，好，我们就开一个新的。好，进来之后呢，它旁边都会有一些说明哈，有一些说明。那一般来讲，我们比较常见的就是会像什么，像这个这边。好，我把它放大一点哈，你看一下，你看4×6，如果你是两寸的，是不是可以洗8张？对不对？洗8张。那因为前几年有没有换新的身份证嘛，所以这个有符合新版身份证哈。那这是两个人的，因为平常我问一下老师或就是班上的那种同学的话，你平常洗4张或8张，请问你有没有报名哪一个考试或这个活动需要那么多张的？很少，对不对？大部分都是2张2张左右嘛，啊，所以到后来都会有一种情形，明明报名表简章上面都写最近6个月内的进照，但是大家都等你听听的，有就好了，对不对？哈，反正那也看不出来，哎，这样就有点浪费啊。那最大部分情形就是没用完的放在家里，等到下次要用找不到再洗，啊，所以就差很多。那所以呢，其实你也可以像这样去合并起来一起洗就好了，啊，就比较快哈。那如果你是洗一寸的，它可以假设全部都一寸，可以洗10张。我看一下啊，在这里有没有4×6一寸的，是不是10张？也可以像这样混搭的，这样混搭也可以。好，所以你可以选一个范本，假设我选2个人的，把它按 OK。接下来呢，你就告诉他你的照片在哪里就好了。你可以从上面这里载入照片，也可以从下面这边直接丢进来。好，那我从下面这边丢好了哈。我们回到上一层，这里有一个轻松制作大头照，我准备几张哈。好，比如说这一张把它丢上来，有没有这样4张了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一张丢进来，但是如果你拿这样去洗，马上被推荐。一共你这个生活照，你个大头照，对不？所以呢，我们看一下右上角咯，来，你看看 MIT 就这个好处啦，有没有一个红红的大头？有没有红色曲线大头？大头对小头，因为我们拍大头照的时候，有没有他没有告诉你说你的头的比例要多少？有啊，他说你的头的那个占的比例要多少啊，对不对？所以他就帮你准备好。所以你看我们现在回到这里来，有没有头就准备好了，对吧？就对好那边啊。那你换另外一张怎么办？来按一下照片，这里点到它，有没有换成它？所以这一张在对好。所以如果你拿大头拿生活照去洗，你一定要注意一下，要调一下。但是其实现在老实讲啦，你如果去拍那个证件照的时候，他有没有给你档案？有嘛，你就拿那个档案来用就好了，干嘛要调，对不对？好，除非你是真的是生活照，那我们就只好这样调啊，不然应该是不用。那就没问题了之后，你就直接从这边输出大头照。好，从这边输出，那它预设的这个位置呢是在这里西槽下面，您可以自己指定哈，自己指定要输出到哪边。那倒是这里有一个格式，
跟老师稍微分享一下，请问老师平常都用哪一种的图片格式？大部分大家都用 JPG， 对不对？但是事实上 JPG 并不是最好的呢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看，你只要有用 JPG 的，它一定会做一个叫做压缩，有没有？这种是属于破坏性压缩，也就是说，我为了让那档案变小，我必须要把东西一些东西丢掉。那所以 JPG 用到最后会有个情形，越存越存，品质越来越差。好，那所以我们会建议老师，如果可以，你可以用这个 PNG。PNG 它是叫做 portable 可稀释的。Portable network 网络上的哈 ，graphic， 有没有？它原本就是用在网络上的，而且现在网络上用 PNG 的很多。那它最大好处就是它是不失真的，啊，也许档案会稍微大一点点，但是因为你不用担心说我越存越糟糕。对对对，好，所以这个是老师可以参考一下的哈，那这样就可以输出，这样您就没问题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们这样做就很快哈，就会非常快。那么您现在用过这个之后呢，这个你可以把它关掉，它是另外一个模组哈，有没有关掉回来？那么您看这里批次里面，以前在这里有那个批次大头照啊旧版本，那现在呢它都把它整合到里面来，也就是说如果你现在我全班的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刚刚，比如说我们刚刚选的是这个，没有关系，你就怎么样，载入比较多张一点。比如说我全部都进来，假设整班的有没有19张？好，全部都进来 ，OK， 那它就会自动帮你做分页，有没有？自动帮你把这些分页就做好了。所以整班只要一个同学会就好了，班长会就好了，副班带是备份用的，万一班带有事不在。好，就这样处理一下，整个报告是一个人会就好了，对不对？那么多人会干嘛？好，那这样处理好了，我们就可以批次输出，他就把你放进去。那么这里呢，你要了解一件事情，哎，他为什么在哭？有没有？哎，因为啊，我们刚刚总共汇入几张？19张，所以最后一张有没有少一个？对不对？那你说，哎，我来补一张，我来补一张进来，那我来补一张什么？补一张那个解析度比较低的，好像我们刚刚有处理一张是比较低的，好像在上面，哇，这都比较高的，我看一下，相片边就，哎，这里这一张，这一张解析度很低，好，按 OK， 你看到我一样在输出，这次他会帮你警告什么？哎，这一张你看只有这么小，严重不足，有没有？所以他会给你一个警告，你看是不是很贴心？好，那如果你觉得我就是硬要，他会告诉你你还是可以，好，只是他会帮你做一个提醒而已。这样您大概了解了吧？好，所以您可以稍微试看看哦。